的，你在我们班里面颜值数一数二。当我靠我家狗唱到了清华美声。 Max，你看我们到哪儿了？清华大学。听说清华里有超多好吃的，我也想吃。这时突然有个小姐姐走了过来，好可爱，可以摸摸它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 ，Max， 快让他摸摸 Max。Hello，他叫 Max 是吗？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好可爱，Hello Max。哦，你好帅啊！真的吗？你是不是路过说的吧？哎呀，真的，你在我们班里面颜值数一数二。啊，真的吗？你的心情好一点，听我说一点。哎，你是在清华上学是吗？对啊，我大4了，马上毕业了。哎，所以你们在这儿干嘛呢？哎呦，本身我听说清华好吃的特别多，然后我就想带他买点好吃的进去，结果学校里面嘛不让狗狗进。哦，对。哎，要不我给你们买点去吧？啊，那不合适，那不合适吧？哎，等我。哎，清华的小姐姐都这么热情吗？回来了。哎呀，买这么多啊！哎呦，激动了 Max。看我给你买什么了？买这么多呀，要 Max 已经控制不住了。对啊，多买点，你们俩都可以吃一点。哎呀 ，Max 高兴了，你看看，知道给他买的。这清华的好吃的果然多啊，买这么多。拜拜 Max， 拜拜，我拜拜回学校了。拜拜。哎，以后我们来清华还能吃到好吃的吗？没问题，你带 Max 来，随时叫我啊。啊，好嘞，感谢，拜拜。哇塞 ，Max，你说要是经常来清华吃好吃的，咱会不会变聪明啊？